们有不同路线，因为那两艘船没有直接左转，是跑到右边去了。它有不同路线。它有3个选跑路线。对，你可以选择路线。其实他们这样很赚呢，一个人差不多就要1000块钱呢，台币啦。我说他们这样蛮赚的。应该有，就是他那个上面写250啊。